正常发挥频道会员召集令，四种频道会员壮大我们监督的力量，欢迎您召集亲朋好友加入，让正常发挥的声音不会被消失。这个不需要用航母护送，航母要怎么护送？我也在想这件事啊。他还是用舰载机的，因为在空中啊，他就派个飞机飞过来就好了。难道你用飞弹护送？对啊，导弹护送。对啊，我觉得这个是随便说说，真的是。那美国其实他会讲这个，基本上就是说我态度很强硬，就是这样子而已。那你就来啊，其实他也不用什么航母，他其实就用 C-130 洞就可以了。我也不认为解放军真的会把它打下来，我不认为是这样，因为这个打下来就不得了的事情。而且你要把它打下来，我觉得这个理由说真的也不是很充足了。所以这个只是双方的一种互相表态。可是问题是佩洛西到底为什么要来？他来对台湾到底有什么好处？对美国到底有什么好处？那又能够对中国大陆制造什么威胁？其实对中国大陆来讲很简单，你美国的第三号人物来了，那就是你美国在表态你支持台湾、支持台独哦。所以我必须要去做一个表现，嗯，我一定要有所反应啊，因为我如果没有反应的话，那就好像我默认了这个现状。那到底这个话是针对台独还是针对佩洛西的？其实我觉得他是针对台独。嗯哼。那因为他觉得佩洛西来就象征你在支持台湾独立，嗯，等于是这个意思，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讲，这是他的底线，你不能碰触，嗯，因为他们现在我觉得最近这几年，中国大陆已经很明确的表态了，就是过去你美国常在玩这种两面手法，但是现在我们不跟你玩这个东西了，你如果要碰触我的底线，那我们就应对应。当然，我认为这个应对应不是说双方直接兵戎相见，直接就开战，不是这个样子，而是。那接下来什么拜习会也不用谈了，然后接下来其他的相关政治谈判，想都不要想。那既然要做敌对，我们双方就互相来敌对。那这样对美国真的好吗？美国之前还想说要调降中国大陆一些产品的关税，才解救他自己的通膨。那如果双方降到这种程度的话，你也不用调降什么关税，我看中国大陆自己会把很多东西就不卖到你美国去。嗯，就是这样，因为你如果要这样做的话，因为对中国大陆来讲，他们很多东西是可以凌驾商业上面。嗯，其实我去中国大陆的时候感受就很深刻啊，在我们台湾商人哦，很多人都把他捧得跟什么一样，尤其政府官员看到那些大商人，比如说郭董这种等级的，或者这种超级跨国企业等级的，哇，这些政治人物啊，一个对他们都捧得很高，为什么？因为希望他们投资嘛，希望他们能够帮忙一些东西嘛。可是，在大陆，我去大陆的时候，发觉完全没这回事。嗯，他们是认为官比商人大。嗯，表示他们认为政治才是最重要的。你商业活动必要的时候，我牺牲都没关系。你这个公司再怎么大，也大不过国家机器啊。是，他们的想法就是这样。嗯，所以我觉得他跟我们的考量完全相反。像我们台湾，很多时候你必须要考虑到商业活动，为什么？因为这些都是选票。可是大陆没在管这件事情，他就是认为说，我一定要以政治为最先。如果政治都搞不定的话，商业不可能去管它，牺牲就牺牲吧。你看他们最近这个防疫，全世界为什么只有他能这样防疫？就是他宁愿牺牲掉经济，他也要先防堵起来。这个是一般国家几乎没有办法做得到，可是老共会这样做。那所以如果佩洛西来，我觉得中国大陆一定会表态，而且是蛮激烈的表态。那美国要不要去承受这个东西？对佩洛西来讲，他的很明显的好处就是，你看我敢抗中。我敢对抗中国大陆这种恶霸，那也许对他的其中选举会有一点帮助，但是真的有多大的帮助？老实讲，我觉得这恐怕要经过审慎评估。之前澳洲那一个，反中也反得很厉害啊，反正后来就下台了。Morrison， 对啊，就是这样子啊。所以反中牌真的一定有用吗？我觉得也未必，特别是以美国现在通膨的状况，我觉得你反什么都没什么用。我觉得你如果不把通膨的状况至少让它缓解一下的话，你的其中选举基本上必败无疑。嗯，所以我觉得如果想要靠这一个所谓的抗中牌来去挽救自己的选举，我个人认为恐怕收效甚微。那这里头其实拜登本身犯了一个错误，再来讲这个应该是要私下协调的事情，你不应该把它拿到台面上来讲，你直接就把它讲说啊，军方建议他最好不要去。那你堂堂跟美国总统这样讲，不就是当面向全世界示弱，跟全世界宣称你怕了解放军吗？不就是这个意思吗？而且是美军怕解放军哦，因为美军叫他不要去哦。嗯，
那这个对美军来讲很难堪，对整个美国来讲也很难堪。那这是很矛盾啊。是啊，又是美国军方建议不要去，现在又说不怕你去，我派航母保护你。那没办法，你如果你是军方，你是不是要硬起来？那奇怪，那你开始就叫他去就好，你就不要建议他不要去啊。没有，这是私底下，他私底下当然是要建议他不要去啊。可是现在已经被拿到台面上来讲，只好硬啊。嗯，就是这样子啊。那个《华尔街日报》说都是拜登大嘴巴造成，是啊，然后结论是请拜登以后务必对着讲稿机讲话，结论是这样。我跟你讲，那华尔街邮报想做一件事情，他看着念读稿机还会念错啊，啊对啊，他会看错字啊，是啊，所以那一样靠不住，读稿机也没什么用，嗯，所以我觉得这是拜登自己造成了一个很严重的失误，对，你现在变成美国人。骑虎难下，你知道吗？来也不对，不来也不对。哦，所以拜登等于捅了自己一刀。是啊，把自己的军方讲得很懦弱，害怕解放军，然后逼得军方现在好像又得出来讲说不怕，我要护送你，然后搞得大家、那个是记者私下引述了，那不是公开讲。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他自己捅的锅，就要自己担呢、啊。那问题是，佩洛西来对台湾到底有什么好处？我目前唯一可以想到的好处就是，对民进党的选举可能有帮助，是不是可以转移论文门事件，转移新竹球场事件？韩冰啊，对啊 ，Pelosi 来台湾大概不到一天就走。是啊，对啊，难道大家会因为佩洛西来就忘记新竹球场的事情吗？各位啊，他要去五个国家：日本、台湾、印尼、马来西亚、新加坡。对，就一下下而已啊，台湾根本连过个导游而已啊。所以有人建议他晚一点来比较好。哎呀，最好是十一月二十五号来了。人所了，人家那时候就不是议长，会他会选上，对了，他是议员呐、啊，对，但是不是议长，啊、对，民长不会过半。你叫王金平、杨春立委的时候叫人家去出国，没屁用啊。那这个对人家太残忍了，也不能是二十五年来首次啦，对不对？所以我说真的，我实在看不出来对台湾有什么明显的好处，完全没有吧？对啊，反而坏处可能不少。嗯。因为两岸之间会闹得更僵，那针对以后针对性会越来越强。嗯，那这是我们想要的吗？我知道有很多人想要，我知道台湾有很多人想最好跟老共拼个你死我，最好干起来。对啊，但是我觉得如果你真的有这种想法，你就冲过去跟他干啊。嗯，你不要拿我跟你一起干啊。嗯，不要拉着我啊，我没想要跟人家干啊，你自己去就好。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哦，你局面闹成现在这个样子，其实对大家都不好。我真的觉得对大家都不好。嗯，现在就看美国那边是不是有人可以有智慧的想办法把这个东西化解掉，因为你想想看，你是佩洛西，你现在可以说我怕老共，所以我不去了吗？他可以说我根本就没有打算去啊，我一开始就没有安排，这都是媒体的放话。他是很难讲，我觉得他现在就连再确诊一次都没有人相信，你知道那可能只剩下摔断一条腿之类的。是，所以这个真的是一个很麻烦的局面。但是我看美国毕竟是一个老牌民主国家。我看他有没有一个民主的机制可以把这个尴尬化解掉。嗯，在这边呢，告诉了大家，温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跟病毒细菌作用还原成水，温和不刺激，比酒精跟漂白水都更加的环保。要跟病毒共存，必须要长期抗战。大家赶快来到快点购，输入雅婷的推荐代码 CTI 999，就能够享有折扣优惠。